这一串海虹够大了，这一顿都吃不了了。这都是实心的，基本上没开嘴的话都是活的。这两天的话风比较大，海边很多这个了，刚才都有人家捡一桶了，这个得带着，哗啦哗啦的。像这么小的话，就吃不吃没啥意思了。这一串的话，小归小，还有好多是空壳呢。因为在这个地方长在这个地方，应该它动不了啊，都让螃蟹给吃了。还有好多这种特别小的，长成这么大吃还行啊。这个让它再长长吧。现在海边这种绳子上面特别多海虹，这也算卧沙吗？这个莫亚罗应该不是活的，这个可惜了，没法表演那个呲水了。这个逮八爪鱼的话是特别好用的，这个没有。你说八爪鱼蹦不蹦？这种小怪的话，不放食物它都能钻进去，钻进去以后直接就逮到了。这个绳子是断了，一般的话都是拴的好多好多，提了着放在海里面，这个断了。你看这些都是海带，这些是海带苗，特别小的那种，也是一根一根的。这一根好像时间有点长了，我这一拿全碎了，可能是经过暴晒了，特别脆啊。这个根的地方还结实一点，前面一拿就断。这个也行啊，肯定能吃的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吃这种海带的。这个不太大，但是也够吃一顿。看看有多长吧，这就是短的了，有的那个长的都能好几米长。这给它带着。现在海边这种小的海带苗特别多，只要风一吹的话，全是这种小苗。能不能看见那个莫亚罗上面有两个角？它这两个角老是来回动弹，这两个角不知道是什么作用。这一拿起来，这脚就缩进去了。它在水里面走路的时候，都那个脚在前面带路。哇，这个肉好大！哎呀，这个好啊，好长时间没挤这么水这么足的了。哇，这个好多粘液。那个触角好像是就跟天线一样，在前面带路的，感应的。这个毛哥还是活的，刚才舌头还吐在外面了。这个大成王的话，可惜了，就剩下个壳了。这个要是带肉的话，真的是太好了，太肥了。看那个海带像不像一朵花？